所以我们在做整个专利的阅卷调查，甚至在无效的调查过程当中，我们常常就感到这个字的时候，还没有看到内容，就直接先到专利公开资料库把它原始资料调出来。那这个有什么用意？人是很主观的。人把一个公告的东西丢给你，你从头到尾看它的权利范围，你看不出个所以然的界定。因为我们专利不只是要表达说它的权利范围到底在哪里，你一定会去拿一个细针的专利来比对嘛。特别是我们在专利侵权的时候，一定是细针专利来比对待鉴定物嘛。所以这些东西，你在还没有了解鉴定物的功能之前，你就必须要了解已经公告版的一个专利说明书，它的权利范围在讲什么。但是你光只是看人家公告版的专利说明书的权利范围，你从头读到尾，你也不知道它的限制在哪里。但是如果你把它原始的资料拿出来做比对，申请原始的资料到最后取得的资料拿出来做对比的情况之下，你会发觉好像权利范围有一些只字片语不一样，有一些权利范围被限缩了，有一些文字的表达方式被改变陈述的方式了。所以把 A 跟 B 拿起来，同样一个案子哦，原始的资料已经授权的资料对比的前提之下，你就会发觉哦，原来他改了哪一些东西，原来他限缩了哪一些权利，所以这个就变成是你单独去看一个授权的权利范围更有感，你非常有感的去了解到，就是说为什么他会改这些东西，那很简单嘛。因为审查委员当初有以正的见解，他认为你这个东西是违反专利要件的。那某种程度是什么？你因为专利要件的抵触，所以你修改了，所以你限缩了嘛。所以因为你的修改，因为你的限缩，所以审查委员就接受了你这样的修改的权利。本来权利范围很大嘛，那你因为你的文字的修改的限制，权利范围变那么小的情况之下，审查委员认为说好，那你已经限缩了，已经不抵触我引证的专利，跟我对你具有专利要件的这些所谓的一些 comment 的时候，他理所当然找不到合驳你的理由，他就要给你授权。所以这个栏位就相对的变得非常非常的重要哦。在我们还没有做历史的申请审查的调阅过程呢，其实调阅历史申请的记录是非常繁琐的一件事情。为什么？不是取得这个资料繁琐了，这些东西都是公开免费的，哪是难在？那常常一个 file record 都是1000多页、2000多页，那你怎么看那些文献？所以我们从看到专利的过程当中看到号码，我们就可以直接就是说，我们先不论他申请过程当中到底做了哪一些事情，修改了哪一些东西，审查委员的意见是什么，申请人限缩了哪一些东西，我们都不管。我们把原始的资料跟他授权的资料一比对，我们就知道他权利范围改了哪一些东西嘛。所以专利的一个侵权鉴定里面，我们来自于英美法，它有一个所谓叫做禁止反应。我们待会会提到，禁止反应也是一个很重要在比对当中的一种判断。所以我们这样子的一个看后，跟各位介绍到这里。另外一个就是左半边的部分，它揭露出什么样的信息呢？INID 码的54代表是发明的名称。这个前面的 INID 我就不讲了，这是 WIPO 规范的，全国的全世界的专利说明书都要规范这样子同样的一个栏位的号码，它的号码就是代表，比如说号码54代表就是发明的名称，它代表了左半部揭露的专利名称、发明人、申请人，还有这个 node 我们等一下再讲，还有最基本的申请暗号，申请是公开前的先前公开，我们刚刚讲的。刚刚那个 B2 同样一个案子 ，B2 是什么？在公告前已经公开哦，所以我们到专利资料库里面就可以看到公开专利资料库就会有这个公开号码，这个就是专利审定之前的公开号。所以我们在整份专利说明书它已经授权了，那授权的首页标记它会把当初公开的号码找出来，所以你可以到公开的专利资料库，把这一边公开当时的原始的专利申请文件把它调出来，然后它有没有主张国际优先权还有它界定的什么国际专利分类。那美国说明书因为标示了美国最主要的分类，所以它也必须要要求标示美国专利分类。
还有所谓的美国审查委员在审理这个案子当中，他所进行的前案检索的分类检索资料都一并标示出来。这个是旧的版本。去年5月吧，去年5月开始的专利资料库，美国已经在跟欧盟成为一个新的分类标准，叫做 CPC Cooperate 合作专利。它用欧盟的体系的分类跟美国专利的体系的分类，结合各个分类的优点，combine一个叫做新的专利分类，叫做合作专利分类，简称叫做 CPC。CPC 在资料库里面，2015年的5月跟6月这之间就已经开始在被运用。就跟各位讲一下，这个当然不改变的，其实都会标示国际专利分类跟美国专利分类。然后右半边的部分呢，各位可以看一下，就是它有 reference citing， 各位很重要的一个技术，我之前有跟各位讲到的。专利说明书的首页会标示这个星星，但是你在检索的 HTML 网页里面，它看不到标注，所以我们通过软体去捞那一种引证的资料，就会把审查引证的也捞出来，把自我引证的也捞出来，所以这些东西就会让人家当做一种误判。误判什么？审查引证越高的，代表专利的价值越高，但是必须要有一个前提。它都是要审查引证的，因为审查引证会比较精准嘛。那你要是自我引证的专利说明书的首页，它就不会标示这个信息。当然这5篇都很凑巧的，都是审查委引证的，所以它会标示型号。专利说明书是这样子美国的作业系统，你在申请，不管是电子化，不管是资本申请，它一刚开始丢到 USPTO 的时候，它会用很多的人工做前置的列印，因为它要数位化。全球做数位化的专利资料库做的最好就是美国，所以不管你是电子化申请，用什么样的申请方式，传统的资本方式，它就 scan， 然后它会去做一些影像档的存取，然后会把这个 scan 的语言标注在 HTML 的语言的资料库里面来当做这样子的一个数据的检索的引用。那现在问题来了，检索上来讲的话，在影像档。我们在首页都是拿那个影像的，不管是 TIFF 档、PDF 档案，它都是影像档。影像档的东西，事实上它只会去标示首页里面的星星的，但是在检索的里面，检索的资料库里面，它不是针对影像档，它是针对 HTML 的档案。但是 HTML 档案，很遗憾的是，它没有这样的标注，它所有的引证全部都纳入都是引证资料，它没有在针对引证资料区分说是所谓自我引证还是审查引证，所以这个在检索的工具上来讲呢，就会产生这样子的一个误判，然后就会让那一种认为审查引用越高的，代表它的专利越有价值，这样子的一个论点来产生。那我常常讲的就是说，不是不对，但是你要去区隔。你找出的引证到底有没有含自我引证？你含自我引证都是很烂的专利，因为我们刚刚在讲背景，很多专利的申请在背景的查找都会讲别人的专利，那你会拿石头砸自己的脚吗？不可能。你会拿一个风马牛不相及的，你会拿一个技术手段比你还差的，所以这些专利往往它在整个价值上是很 low 的，但是。这些东西因为数据库的关系，所以你在用软体的工具去把它捞取的时候，它不会去捞影像的资料，它去捞 HTML 的一个 database， 所以那些 database 又往往没有去区隔引证是属于自我引证或者是审查引证。所以讲到这边，各位要记住，这种东西就存在着一个先决上面你用工具去调阅资料当中的缺陷。你知道就好，所以以后人家在讲说，这个引证率很高，所以它价值很高，你就必须要跳出来说，那我要看一下你的引证里面有没有含自我引证。如果你的东西都是自我引证的话，那一种价值是极度的一个落差。好，它会标示审查委员，还有专利摘要，然后他会跟你讲说，在摘要底下他会跟你讲说，这个权利范围总共有几项，然后它有几张图。
我们介绍完这样子的一个框架之后，我们来带出各位说怎么样进到一个专利公报的阅读。我们分1页跟多页，在整个专利说明书上来讲的话，我们用 patent 这个英文字的单字来建立这个口诀啊 ，patent。现在很多，特别是国外的专利说机器帮你读专利，其实我们运用很多哈，我们在下次的课程当中会跟各位介绍工具，我们运用很多类似这样的工具，结果得到的是更麻烦的一个阅读，机器没那么省哈，阅读专利还是要考的，因为它毕竟是人写出来的，所以每个人在写一个字的表达方式都不一样，虽然它的栏位是规格化的，但是语言的描述用语上来讲，每一个专利代理所诉求的语言表达的方式都不同，所以机器学习很难去做一个共通性的一些判读，就是说用机器来带你怎么样去阅读这样子的一个专利文献，那是不太可能。所以在阅读快速专利说明书之前，我们第一个忠告就可能会让各位很灰心的，就是说你必须要身体力行，还是你必须要自己去读。第二个，你必须要加速学习。学习什么？学习快速技术的这样子的一个生成。这几年来，学校用的读的东西都已经不符使用，所以我们必须要在加速学习上来讲的话，去适应每一种技术的一种改变。再来，时间竞赛不管是以后你的工作是什么样的属性，你不太可能花太多的时间在一份专利说明书的阅读，所以我们要给你的是一种跳过单纯技术理解之外的一种快速理解的方法，所以我们要克服时间的问题。那某种程度，你还是必须要累积一种所谓的工程的知识。为什么？讲专利就是讲技术，所以这些东西的陈述方式，你都必须要随时的去记住，因为你有办法自己做记住跟累积这样子的一个可能的情况之下，你才会发觉，就是说，你过去的阅读的东西才能够增进你在阅读上面的经验。最后呢，你必须随时追查。checking 这个部分代表了某种程度的意义，就是说，我们的专利文献，你可能读的过程当中，可能会分野，一个叫做公开的，一个叫公告。公开的或许还没有获得权利，但是某种程度上来讲的话，你必须要理解，它哪一天万一获准的情况之后，你怎么样去追溯随时的去掌握。在取得这样子的公开专利的同时，它什么时候会被授权？所以我们在整个专利的一个口诀上来讲，你阅读一定要保持着这6种的一个在整个阅读上面的一种行为以及态度。那在阅读的步骤上来讲的话，我们刚了解了整个框架之后呢，其实快速阅读的方式就是从背景往往写的是最短的栏位。但是它陈述的问题最明确，所以你某种程度经过阅读这个栏位的理解之后，你大概知道它是要解决什么问题。而且如果你有遇到其他的自我引证，你大概就知道人家用什么样的手段来解决他所陈述的问题。分析的方法，你要从图示来，从权利范围来看，你不要一下子就看权利范围。图示代表的在专利说明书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提取的元素，它好像是一个触媒，它能够去让你的理解当中去转化，更能够清楚的去掌握权利范围里面要表达的东西。所以在整个策略技巧上来讲的话，我们分4个步骤来探讨，就是说习思跟特征图示的比对。在美国说明书都有特别要求，有一张一定要放什么排案，所以让它的图示过程当中，你可以很清楚的那一张排案来跟你的主要图示来去做匹配，你就大概在不了解文字技术的过程当中，光是看2张图，你就大概知道它要解决什么样的问题。有了这样子一个比对的先前认知之后，你必须要整理我们刚栏位里面的标号。你拿个笔记本，在你的空白的笔记本里面写上标号，10代表什么，20代表什么，100代表什么。你那个标号记住的过程当中，代表就是说，你提取的这种图像的记忆，你开始要到说明书里面的实施力里面去按图索骥。
你透过那种洋洋洒洒、很繁琐的那种文字叙述过程当中，你不要去看那种字眼，你光只是看那种标号，你就大概知道说他这一段在讲什么。再来，有了这样子的一个理解之后，你就直接跳到权利范围，你要划分独立项跟附属项。很多的权项上来讲，它的写法是非常复杂，它有多重附属。什么叫多重附属？甚至我们前阵子又接到，台湾是不能多重附属再多重附属，所以它附属的过程当中有一些法律的规范，有一些国家不太允许这样的写法。所以呢，在整个理解上来讲的话，它就是一个很简单的撰写技巧，因为权项是要费用的，你申请的权项越多，费用越高。你用多重附属的方式，代表的就是说你精简权项的一种共通性的写法技巧，所以你必须要展开。在多重附属上来讲，它到底是附属的哪几个独立项，或附属的哪几个附属项？那你必须要把它从属的这些所谓的独立项、单独的独立项的分支下来，那种权利关系，你要把它先划分清楚，因为这些东西都涉及到权利范围。有了这样子划分的这个技巧之后，你就要进行所谓的专利侵权分析、专利分析。因为我们来阅读一个专利，一定是想说它权利范围到底在哪里，甚至可能已经有进到法律诉讼要侵权比对的步骤了。那这之间再用所谓的三步测试原则，这个以后我们再讲。这是简单讲，就是我们现在在做侵权判定的一种类似侵害鉴定的一些方法，以后有机会再跟各位讲。所以呢，我们在整个前段技术背景的揭露意义，代表就是说，第一个一直在提到的预设问题不理、引导审查失误、揭露刑事缺失、揭露2件以上已获准专利推原本手段运用的可专利性不理。这个就我们一直在跟各位讲，就是说我们要运用这样的手法来界定背景陈述当中的一种所谓的不理。那这个部分我们先跳过，因为之前大概有跟各位讲过的，就是快速阅读专利的技巧。每一个专利可以透过这样子的罗列，然后罗列到最后，我们可以去预测，事实上哪个专利的成型，它应该是什么样的组合。我们最主要的专利的精神，快速阅读每一篇专利，它最主要的是推演组合运用手段的专利性。那快速阅读上来讲的话，这份是一个示意图，怎么样把一个专利拆解不同的元素，我们接下来跟各位做个说明。所以进到了专利公报有用的资讯，叫做具观跟微观。什么叫做微观？什么叫做具观？具观我们同样下一个卡面调阅美国专利说明书的 raw data 来做一个叙述。这是专利号，这是专利名称，这是美国的专利分类，还有申请人等等，它有很多相对的一个 raw data 都会被调出来。那我们要讲的就是说，每一篇专利里面，它都会有标示一个所谓的分类。这篇专利有好几个分类，其实这个就是我们刚开始讲的第5元素里面那个元素的组合。所以这个题目代表了它有这几个元素来成就这个题目的支持。所以这个题目的权利范围的揭露说明书，它涉及到了这几种技术。所以不谈专利的技术本质，我们光是看这个 raw data， 每一个号码就代表一个分类的元素、技术元素。那这些东西可以透过付费的、免费的，或者现在很多反正这样子的手段是非常普遍、显而易见的这些工具，都可以把它捞出来。那这些统称都是我们在整个专利分析里面的巨量资料。那这些巨量资料，我们又可以把它分别的展开。我们后续几堂课会跟各位讲，就是说怎么样去展开做预测，这也是我们专利模体的前身。那微观的资讯就必须要从说明书里面的本质，回到我们刚刚 patent 的这种所谓的 review 阅读的专利说明书的这些步骤跟技巧当中来加以实现。有了这样子的一个具观跟微观，其实不外乎就是告诉各位，就是我们在整个分类的界定上来讲的话，你必须要某种程度的熟稔跟理解。所以在还没有了解微观或具观，你都可以拿到那一篇专利所定义的分类。
你也可以拿到一批所有专利，罗列很多不同专利的这些资料。那接下来就是你要去了解分类的定义。这个号码分类是在讲什么？这个号码分类在讲什么？所以它一篇专利罗列了3个号码，就代表3种技术。你到分类的定义里面去看那3种技术，如果你是发明的专家，你大概就能够了解这个专利到底在讲什么。好，这就是我们一个思维的概念。好，就是说这个角色、这个角色跟这个角色成就了一本小说，这个小说在讲什么，就呼之欲出。好，接下来我们来看实际的案例说明。我们以刚刚课程刚开始跟各位介绍的那个第5元素那个布鲁斯威利演的那一部片子的那一种片段，假设我们发明了一个叫做彗星会避免彗星撞击地球的这样子的一个方法或系统，我们怎么样来写这个权利范围？怎么样来写权利范围？刚刚在讲的是一个框架，刚刚在讲的是一个说明书的本质。回归到我们阅读专利，我们还是得要回归到法律所界定的什么权利范围。所以权利范围怎么写，我们必须要去了解。所以目前现在全世界不外乎就只有2种写法，一个叫做什么？一个叫做 combination 组合式的写法。什么叫组合式的写法？它会有一个 preamble 叫做前言 ，transition 叫做移行词 ，body 主文，顶多就是一个会拜的词句。好，那这就成就了一个 combination 的一个组合。这个目前全世界的主流基本上都是这样子的写法。那早期的大陆跟欧洲都会有所谓的一个叫做 Jackson type 的写法，但是现在碍于在审查上面的主观性以及未来权利主张当中能不能去落入权利范围，所以这种写法渐渐被淘汰。那这种写法更简单，他会跟你讲，就是说，简单讲，它会有一个中间的划界词。所谓的划界词，就是说一种什么什么什么，它包含什么什么什么，在这之前都是在讲习字的东西。它后来会有这一句，其特征在，我们把它翻译为其特征，就是一个前按一个习字的技术，它已经先陈述了，然后特征后面的东西是它相较于习字技术的差异点，这个叫做 Jackson type。这个写法是最容易懂的，也审查委员最容易审批的，但是也是未来取得权利当中很难抓到侵权对比的，因为人家看跟这个东西它的特征稍微描述不一样的情况之下，它就很容易去规避，然后这种权利范围也会造成它某种程度的限制，所以Jackson type基本上现在很少这样写，一般都是 combination type。combination type。好，所以我们接下来看这2个实际的例子怎么写。假设以第5元素的电影为例，权利范围架构，把我们刚刚的影片当做一个什么？一个发明。那这个发明呢，各位应该很清楚的理解到，它就是很清楚的风、火、水、土、爱这5个元素。但是你写专利范围，你不能讲说，我就包含这5个元素就没有了。专利范围难是难在就是说 ，function with result， 你的功能、你的手段、你的连结关系，你都必须要陈述出来。好，所以一个很简单理解的这样子的电影片段，我们把它当作是发明的本质。好，你怎么样把刚刚那个发明片段写成权利范围？第一个，我们用 combination 的写法，在这个写法上来讲 ，preamble 叫做一种摧毁彗星，避免撞击地球的形式，对不对？这就是前言。它的 transition phase 包含，当然这之间会有很多语句啦，包含、包括，然后有很多一些狭隘性的这样子的一个 transition， 那个我们先不谈。好，我们先把这样子的一个架构先跟各位讲。比较经典的、典型的一个 combination type 的写法就是 preamble transition 叫做 body， 这个部分叫做 body， body 就会有很多 element。
第一元素、第二元素、第三元素、第四元素、第五元素，对不对？那我刚刚讲就是说，你不能这边都不写哦，你就知道说哦，一种 PMO 包含这5个元素没了，你的权利范围就是诉求这样子，不行。你要告诉人家说，你这5个元素怎么做到的？每个元素定义的功能是什么，以及它的连结关系是什么？这就是发明的架构本体。所以我们冥想一下刚刚那个片段，它是不是在一个平台当中去定义很多的刚刚发明的一种发现？好，那我们接下来来看，我们就必须要标示。